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最近很多大人和孩子都有感冒和咳嗽的症状，气温巨降，本来就冬燥伤肺，再加上冷空气，很多人又开启了咳嗽，喉咙奇痒无比，不管白天还是黑夜都没有办法入睡。尤其是孩子和免疫力低的人，虽然不是什么大病，但是很难受，很难好。就连晚上睡觉都会从梦中咳醒，咳到满脸通红，太阳穴都震得疼，特别的难受。今天教大家一个祖传秘方，不用吃药，而是喝它，咳嗽立马就能停止。为了家人少遭罪，我们大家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小把的新鲜鱼腥草，这个鱼腥草也有人叫它叫做折耳根，可以直接吃，凉拌着吃，都非常的香。但是不喜欢它的味道的人就会避而远之，觉得它十分的臭。鱼腥草它在中医里面可是个宝贝呀，它可以清热解毒、利尿排湿，对于感冒咳嗽和喉咙肿痛都有很好的效果。我自己就亲身体验过，真的是喉咙痛到无法说话的时候，喝一点折耳根水，立马就感觉舒畅舒服多啦。鱼腥草它有助于增强身体免疫力，在换季的季节，用它煮一壶水给全家人喝，对于容易上火或者容易感冒的人有一定的预防作用。鱼腥草对于感冒引起的呼吸道感染，或者是咳嗽、痰多、黄龙痰咳不出来都有一定的作用。它能够缓解咳嗽和痰多的症状，用它煮水喝，连续喝2天，喉咙和肺都干净了，而且也不痛了。之前单位里面的一个小伙子也是上火咳嗽，说话都说不出来，然后我告诉他用鱼腥草煮水喝，他试了一遍，第2天就能开口说话了，第3天就完全痊愈了。他也觉得这个方法非常的了得，用鱼腥草搭配一下这几种食物，对于感冒咳嗽效果是非常了不起的。我们将鱼腥草给它清洗干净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小根葱，我们要选择这种葱须比较多的，把这些多余的脏物给它去除干净，然后再仔仔细细的将它清洗干净。葱是我们厨房中的一种香料，但是它在中医理论中，葱根有着祛风、散寒、解毒、散瘀的作用，对于健康有很多的益处。尤其是在天气寒冷的时候容易感冒，用葱根搭配它们一起煮水喝，就能够有效的预防和缓解感冒的作用。如果是出现头痛、流鼻涕和咳嗽、喉咙痛，就有一定的作用。葱白和葱根都有祛风散寒的作用。需要提醒大家的是，这个葱根要跟这个葱白一起食用，效果会更好。还能够发汗、解表、温中止呕、缓解鼻塞、流清鼻涕、预防感冒等等的神奇作用。葱根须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这是可以舒张小血管的，能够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。在烹饪过程中，我们经常会用到葱来调味，但往往忽略了珍贵的葱根。大家以后可以不要扔掉，我们可以将它清洗干净，晒干了，储存起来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如果感觉到有感冒啦，或者是头痛啦，就可以用它搭配几片生姜来煮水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。葱根须上的挥发油和蜡素能够去除腥膻味和油腻后味，所以我们也可以在烹饪的时候将它一起加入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新鲜的橘子，我们用清水先将它清洗干净。大家吃完的橘子皮可以不要着急扔掉，其实我们在日常生活中用橘子皮来泡水喝也有很多的益处的。橘子皮的营养很丰富，
具有清热、解毒、健胃、消食、清肺、化痰等多种作用，对于我们的肺部是有一定的养护作用的，尤其是对于呼吸道感染，或者是经常咳嗽，总感觉喉咙有痰，用它泡水喝，有一定的化痰、清肺作用。用它泡水喝不仅可以补充人体需要的营养物质，还能够起到养生和保健的作用。橘子皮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 和香精油，能够起到抗氧化、增强身体免疫力、促进新陈代谢等作用。同时，橘子皮还富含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改善肠道健康、预防便秘等等。橘子皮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有效的缓解上火引起的口干舌燥、咽喉肿痛，还能够止咳化痰，能够缓解咳嗽、痰多、还龙痰等作用，尤其是对于慢性支气管炎是有特效的。如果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咳嗽啦，就可以用这种新鲜的橘子皮，因为它的香精油会更丰富一些。清洗干净，把果肉剥开，然后切成小块状就可以啦。接下来我们再清洗一小块的老姜。这个生姜是我们厨房的常客，不仅是调味品的佼佼者，还是中医界的重量选手。它含有姜纳素、姜油酮等活性成分，赋予了生姜令人称赞的健康益处。特别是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不仅仅是食材，更是健康的秘密武器。它还是咳嗽的小帮手。长期以来，生姜被用来缓解咳嗽和感冒的症状，原理是在于姜纳素能够促进唾液分泌，缓解咽喉肿痛，并通过它的抗炎作用减轻喉咙的炎症症状，能够缓解咳嗽的症状。接下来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冰糖也有很好的缓解咳嗽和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再把准备好的食材都倒入砂锅中，加入大约500毫升左右的清水就可以啦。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上10至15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我这里是煮了15分钟左右，这个时候食材里面的营养物质都已经融入汤中啦。我们可以关火，将这些汤水装入杯子里，一定要趁热饮用哦。对于感冒和咳嗽都有一定的预防作用。如果已经咳嗽的朋友是百吃百灵的，早上吃，晚上就停止了咳嗽，或者是晚上咳的朋友，在睡前还可以喝上一小碗，能够有一定的止咳和顺气的作用。我们可以煮给全家人喝，能够起到预防作用哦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